你们好，我是花田。今天装在这个宝箱里面有神奇的东西要带给你们哦。有黄、红、蓝三种颜色，会是什么？我们来打开看一下。那我们先从这款黄色的开始好了。就这样捏起来还是蛮有弹性的，稍微的一用力呢，就可以把它按扁。往左右拉伸的时候，居然发现它能够拉出丝。看起来简直就像一款无硼砂版的蚕丝泥，哈哈，有没有发现？而且呢，它一点都不会粘背景布，不会粘手哦。红色的也是这么好拉丝，还有蓝色的。那么它到底是什么东西呢？我们一起来看一下。我在纸上用铅笔写上花蜜，然后用它可以把它擦掉哦。哈哈，没错啦，它就是一款可以捏出任意造型的橡皮擦。这款橡皮擦的设计真的是太 nice 了，既可以用来擦去错误，又能够捏出任意的造型，还能够拉丝解压哦。花田觉得蛮好玩的，所以就分享给你们啦。对啦，应该大家都放假了，你有没有计划去哪里玩呢？评论告诉我哦。